本是老药铺，这个先生就好比甩手自在王，药王爷就在当中坐，十大名医列两旁，先拜着药王后拜你，你是药王爷的大徒弟，药王爷本姓孙，骑龙跨虎手捻着针，内科的先说孙思邈，外科的得数华佗高，孙思邈医道高，32岁入唐朝，正宫的国母得了病，他是走线号末治好了，一针治好了娘娘的病，二针扎好了龙一条，万岁一见龙心喜，亲自封他在当朝，封他个文官他不要，封他个武将他把头摇，万般出在的无忌难，只好赐下大黄袍，一旁恼怒哪一个，恼怒的尽得老英豪，围城我东挡西杀功劳大，为什么不赐大黄袍，一把钢鞭拿在了手，手持了钢鞭赶黄袍，药王爷妙法高，脱了黄袍换红袍，那个黄袍供在那药王宝，黎民百姓才把香烧，您老的买卖有兰桂，您老的兰桂3尺3寸3分高，一旁供着压药碾，一旁摆着炸药刀，炸药刀亮堂堂，这几味草药您老先尝，香肠牛黄与狗宝，再尝槟榔与麝香，桃仁陪着杏仁睡，二人躺在那个沉香床，睡到那个三更交薄夜，胆大的木贼跳了进墙，盗走了水银50两，金毛狗儿叫汪汪，有丁香去送信，人参这才做大堂，佛手操起了甘草棍，是棍棍打在那个陈皮上，打在那个陈皮流鲜血，鲜血躺在木瓜上，大葱丸小松丸，胖大海那个滴溜圆，狗皮药膏贴风寒，我有幸接着这个药名往下唱，我是唱到天明唱不完。